好，接下来这一首是《天赋的花园》。好，这是首非常好听、很可爱的诗歌。好，那没听过的，你就可以试着听听看。哦，听过一次再弹唱进来。那这一首的旋律非常的好记，那充满着喜乐的感觉。啊，那唯一不同的是，这一首歌是用 F 大调来弹奏。好，所以你们会慢慢遇到。上一堂课所说的降 B 啊，这一个和弦，好，那慢慢去习惯它，啊，好，那一样做蹦哒蹦哒就可以了。好，来，一、二、三，小小花园里，红橙黄蓝绿，每一朵鲜花都。手里，